说的没错哈，首先接下来要说的这位手段也是有点偏哈。各位听说过鸡被吓死了吗？近日湖南衡阳县人民法院呢就公开宣判了一起故意毁坏财物案，一男子因吓死1100只鸡而获刑6个月。就这事儿还真的是挺奇葩的，咱们细细来说一说啊。2022年4月呢，被告人古某某在未经同意的情况之下呀，砍了钟某某家的树，钟某某的妻子呢发现之后就把这个树拖走了，古某呢就心生怨恨了。那为了打击报复，古某某就趁夜色偷摸到钟某某家的养鸡场，在鸡棚门口用手电筒照射鸡群，导致鸡群在受到惊吓之后四处乱飞，聚集到角落，460只鸡因互相挤压踩踏而死亡。那么这件事情呢被钟某某发现之后啊，古某某赔了3000块钱，但是心里头的不满也是更加强烈，于是啊他又以同样的方式导致钟某某家的鸡惊吓挤压致死，那么这一次呢是死了640只鸡。经价格认证中心认定，两次挤压致死的鸡总价值为13840元。法院审理后认为，被告人古某某主观上为泄私愤，意欲造成他人损失，在明知自己的行为会导致鸡群死亡的情况下，仍是先后两次实施照射鸡群的行为，造成被害人损失上万元，数额较大，这种行为已经构成故意毁坏财物罪，依法应当追究刑事责任。大家伙注意啊，这个是刑事责任，那这事儿的性质它可就严重了。是，综合被告人古某某的犯罪情节、悔罪表现、社会危害性等等，法院依法判决被告人古某某犯故意毁坏财物罪，判处有期徒刑6个月，缓刑1年。有网友评论说了，这罚也罚了，钱也赔了，邻里纠纷那至于判刑吗？咱们在这儿啊，有必要和大家伙来普个法。我国刑法第275条规定，故意毁坏公私财物，数额较大或者有其他严重情节的，即构成故意毁坏财物罪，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者罚金。这个故意毁坏财物罪当中的毁坏呢，不仅包括从物理上变更或者是消灭财物的形体比如说烧毁他人所有的汽车啊，摔烂他人的手机等等，也包括效用上的丧失，比如说放飞笼中的小鸟，把他人的戒指扔入大海等等。另外呢，我们通常就认为这个财物呢就是指无生命的物品，但是呢在财产犯罪中的财物还包括有生命的动物，比如说像本案当中钟某某饲养的鸡就属于个人财物，符合故意毁坏财物罪的犯罪构成。损人不利己，最后呢还触犯了法律，这还真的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啊。好，新闻大小评，可爱萌。